is in the best place to find your lover, so the bar is where I go. Me and my friends end at the tavern doing shots, drinking fast, and then we can also come over and start a conversation. But trust me, and trust me, I'll give it a chance. Now I'll take my hand, stop on the band of jukebox, and then we start to dance. Now I'm singing like, do you know I want your love? Your love was handmade for somebody like me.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I may be crazy, don't mind me. Say boy, let's not talk too much. Grab on my waist and put that body on me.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I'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 The fish and pull that the magnet do. Falling too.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Last night you were in my room, and now my bed she smells like you. Every day discovering something brand new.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Oh I, oh I, oh I, oh I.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Oh I, oh I, oh I, oh I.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Oh I, oh I, oh I, oh I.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Every day discovering something brand new. I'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 State. You and me, the birdie, so you can eat the butter on the plate. I was an hour then, sweet and sour. How your family's doing, okay? Living in the taxi. Kiss in the taxi. To the drummer, play the radio, play. Do you know I want your love? Your love was handmade for somebody like me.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I may be crazy, don't mind me. Say boy, let's not talk too much. Grab on my waist and put that body on me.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La la la. I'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 We push and pull like a magnet too. Although my heart is falling too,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Last night you were in my room. Right now my bed she smells like you. Every day discovering something brand new. Love with your body. Oh why, oh why, oh why, oh why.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Oh why, oh why, oh why, oh why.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Oh why, oh why, oh why, oh why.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Every day discovering something brand new. I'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 Come on, be my baby, come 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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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 We push and pull like a magnet too. Although my heart is falling too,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Last night you were in my room, and now my bed she smells like you. Every day discovering something brand new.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Come on, be my baby, come on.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Come on, be my baby, come on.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Come on, be my baby, come on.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Every day discovering something brand new. I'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 我下次只是不要再跳这一首了，好累啊！大家早安，讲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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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李连早安，叔叔早安，雨江早安，嘉汉早安，讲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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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大家刚刚前面完全好像失去了自己一样啊，就完全不知道自己在唱什么。可是好听，好八戒，你们这样睡了那乐家，只好下一次有机会再唱。等人讲啊，天选讲啊，那我是不是只能用剪的？还是我们之后来一个大姐姐版的？还是你们现在要大姐姐版的？新讲啊，新讲啊。小五早安，唱了两次不像。哎呀，因为这刚刚好像有点小翻车。好，我现在好啊，
呀。哼，等一下。这玩具叫安。可以，好。我刚刚有点抓不到他的 key， 就直接乱唱。等一下。所以我们现在是大姐姐版的 Shape of You 哈。阿鱼脚，现在时间应该不早吧？这个就是乐家的例行公事，不管今天是几点，只要乐家开台，它就是早安，对吧？对吧，大家？对吧？对吧？哦耶！我们来给还没刚还没进来的人一些福利，再唱一遍。The club is in the best place to find a lover, so the bar is where I go. Me and my friends at the table doing shots, drinking fast and we talk slow.Come over and start a conversation with trust me, I'll give you a chance. Then I'll take my hand, stop, put the band in the jukebox, and then we start to dance. Now I'm singing like, do you know I want your love? Your love was handmade for somebody like me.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I may be crazy, don't mind me. Say boy, let's not talk too much. Grab on my waist and put that body on me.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The shape of you, we push and pull like a magnet too. Although my heart is falling too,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Last night you were in my room, and now my bed she smells like you. Every day discovering something brand new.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oh wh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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oh wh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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oh why, oh why.With your body, every day discovering something brand new. I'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 We can go in on first date. You let me your food so you can eat, fill the bag and then fill the plate. You feel your flowers and hours well sweet and sour. How your family's doing okay? Leaving and get a taxi, kiss in the backseat. Tell the driver made the radio play. Now I sing like, do you know I want your love? Your love was handmade forSomebody like me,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I may be crazy, don't mind me. Say boy, let's not talk too much. Grab on my waist and put that body on me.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I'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 We push and pull like a magnet too. Although my heart is falling too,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Last night you were in my roomMy best she smells like you. Every day discover is something brand new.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Oh why, oh why, oh why, oh why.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Oh why, oh why, oh why, oh why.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Oh why, oh why, oh why, oh why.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Every day discover is something brand new. I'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 Come on, be my baby, come onBe my baby, come on. Come on, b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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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y baby, come on. I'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 We push and pull like a magnet too. Although my heart is falling too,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Last night you were in my roomAnd now my bed she smells like you. Every day discover is something brand new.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Come on, be my baby, come on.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Come on, be my baby, come on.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Come on, be my baby, come on. I'm in love with your body. Every day discover is something brand new. I'm in love with the shape of you.
安安，我错过了什么？无情君角安，应该没有错过什么吧？应该没有。八君角安，当然哟，难得回来了。在家站了一下，谢谢谢谢大家打 call， 谢谢耶！大家站了一下，大家去拿一下外套，我现在穿短袖，觉得有点冷啊。等我一下哦。呀，乐嘉回来，乐嘉回来了！我穿好我的外套了，耶、yeah ！嗯，要唱什么？我看有没有这一首好了，没有就算了。下午考试，所以今天还可以踢踢。好的，好的，阿俊，考试加油！泥木星辰，脚安脚安，就念安安。嗯？难道有超多泥木星辰吗？我怎么觉得对这个名字有印象？啊，我看一下。嗯，等一下，所以，哦，哈，大家有点 get 到了。看一下，再喝一口水。嗯，耳用吗？有吗？好像没有哦。大家往前跑一下，因为我刚
忘记调我自己听到的音量，刚怎么都听不到、哦。我调起来好声的。You are young, posters on the wall, praying with plants at t-shirts with tall. We could stare at each other, cause we're always in trouble. And a little kiss did their old thing. I was on the outside, always looking in. Yeah, I was there when I wasn't. They never really cared if I wasn't. We all need that someone who cares you like no one else, right? A soul to rely on, a shoulder to cry on, a friend through the highs and the lows. I'm not gonna make it alone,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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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I'm not gonna make it alone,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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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You have crooked eyes looking at me from on the other side, like you understood me. Letting you go, we'll all need that someone who gets you like no one else, right when you need it the most. We'll need a soul to rely on, a shoulder to cry on, a friend through the highs and the lows. I'm not gonna make it alone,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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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I'm not gonna make it alone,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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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with me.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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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Only the one you rely on, a shoulder to cry on, a friend through the highs and the lows. I'm not gonna make it alone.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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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I'm not gonna make it alone.我需要，我需要换气，快窒息了！啊，好累呀！啊，我下次再想办法让它比较顺畅一点啊！啊，这次试唱啊，试唱试唱。谢谢大家打 call， 乔文局长，雨阳讲，我都会唱一句，跟着大家一起唱，来跟着大家的节奏一起来 ，come on！ 我突然发现每次好像都有新粉，但为什么订阅人数还是一样的呢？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呢 ？Why？ 可可讲啊，啪叽啪叽。会唱 Lemon 吗？我看有没有说话屁啊！我看一下哦，我没有那么熟，但我试试看。哎呀 ，Lemon， 既然是正常的热量，那个。除非是真的超需要震惊的时候，大家就会很认真，尽量不要出错。有看到我的胸背吗？哎，有啊，刚刚有啊，刚刚中文区有来。安安在家刚下课，我查红豆味的荞麦面，讲啊讲啊。呀，有广告有广告耶！我。你可以唱中文的 lemon， 我不会中文的 lemon， 但我先看看有没有他的。好，我先把那个歌词先用手机弄一下，等我一下哦。那我要两边兼，我等下要两个视窗兼顾，有点那个。你想要听吗？我很久没有听 Lemon 了，我也有点忘记怎么唱了。夢ならばどれほど良かったでしょう。未だにあなたのことを夢に見る。忘れた脳を取りに帰るように。ふぶりた思い出の誇りを払う。戻らぬに幸せがあることを最後にあなたが教えてくれた言えずに隠してた暗い過去もあなたが嫌か言えにくらいまま
きっともうこれ以上傷つくどこだのありはしないと笑っている。あの日の悲しみさえ、あの日の苦しみさえ、そのすべてを愛してたあなたの共に上に繰り離れない。いかにでも飲む匂い、雨が降り合って別れてない。今でもあなたは私の光。暗闇であなたの背をなぞった。その二回、出ている。受け止め消えたもの、取って会うたび。あぶれてやまないのは涙だけ。何をしていたの？何を見ていたの？私の知らないこと顔って、どこかであなたが今私の同じのいるなら笑いちゃうな。でかたんください。そんなことを心からで顔に。今でもあなたは私の光。自分が思うように恋をしてたあなたに、あれから思うに息ができない。あなたにそばにいたのに、まるで嘘みたい。とても忘れられない、それだけが確か。我要唱错了，一直唱错，哎呦！あの日の悲しみさえ、哎呦！そのすべてを愛して。OK， 应该这个 key。でも飲み飲み飲みラブリーバッ。今でもあなたは私の光。没有，我这唱太快了。私の什么好哩？因为我真的，我日文课真的如果超不熟，就会像刚刚那个 Demon 一样。我们都可以开一个那个什么纯日文台，然后呢，那个上面那个标题就可以写说，大家看这家来搞笑，因为这家都超不熟的，然后大家就随便笑死。前面听着，然后后面听要笑死，对吧？是我想要上一次唱那个 Mr. Raindrop， Mr. Raindrop， 然后人家不知道唱到哪里去。前面唱的
其实很不错。对对对对，前面比较熟一点，后面直接翻了啊，我们直接翻了啊。啊，我喝点水。我差点喷水。你说那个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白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一百里度的你滴滴青春的蒸馏水，是这样唱吗？我不知道。然后再一句什么？你不知道你有多可爱，我也不想知道。什么什么傻笑就会站起来，哈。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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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西达吉嘎子伊达呀萨西。哎呀，我们可能有点震惊啊！我不会唱那首啦。小尾巴改的104度，我倒是真的没听过。那我有听过105度。啊哈！哎，我要想想嘛。哎呀，那等下第三个改一下他的歌名，我要改一下，不然翻车很害羞。看一下有没有这一种。哎，有哎、欸。对家家补看歌，有刚刚看了，可是我看的超慢的，所以就一直翻，一直翻，一直翻，翻了美丽的车车啊，还是来个群青，我连群青怎么唱都不知道，你还群青？呀，有听过官方回答吗？没有。我看一下我的这个有没有这个，啊呀，对，就是这个版本。乐嘉开始来唱大家熟悉的，我不知道现在大家还熟不熟悉，但是乐嘉那个时候非常熟悉的，常常听到的一首歌，叫做 Barbie Girl。 然后最近大家不知道为什么突然有 feel， 脑袋里都充满了这一首，所以最近工作的时候都会听这一首来提起精神，振奋精神这样子。好，我们要开始的，听乐嘉版的 Barbie Girl， 加Hi, Barbie. Hi, Ken. Do you want to go for a ride? Sure, Ken. Jump in. In a Barbie world, life in plastic is fantastic. You can brush my hair, undress me everywhere. Imagination, life is your creation. Come on, Barbie, let's go party. I'm a Barbie girl in a Barbie world, life in plastic.Brush my hair, undress me everywhere. Imagination, life is your creation. I'm a bonfire girl in a fantasy world. Dress me up, maybe tight, I'm your Barbie. Kiss me here, touch me there, hangy panky. You can touch, you can play. If you say,Brush my hair and dress me everywhere.
Come on Barbie, let's go party. Yeah. Come on Barbie, let's go party. Come on Barbie, let's go party. Yeah. 我这样子一直接跟接，我好累，超级累。 Make me walk, make me talk, do whatever you please. I can act like a star, I can beg on my kneesFriend, let's do it again. Let the town go around. Let's go party. You can touch, you can play. If you say, I'm always yours. You can touch, you can play. If you say, I'm always yours. Come on, Barbie, let's go party. Yeah. Come on, Barbie, let's go party.Let's go party. Come on, Barbie, let's go party. Yeah. Come on, Barbie, let's go party. I have so much fun. Well, Barbie, we're just getting started. I love you, Ken. Come on, Barbie, let's go party. Yeah. 我觉得我突然觉得这首真的好折磨人的哦。我为什么要这样子折磨自己？我刚应该要从头到尾就是用可爱性的吗 ？Hi Ken, Hi Barbie, 我怎么样 ？Hi Ken, Hi Barbie. 为什么要这样子自己 ？Why?真是啊，真的自己没办法。我们绝对下次不要再唱这样的歌，单唱可以，但我觉得现场唱，我就直接用同一个声线，没有我超累的。啊，有吗？刚好像想到一首，可是有点忘了。有没有那个？的确是家可以一直切来切去，可是你知道吗？会累呀、啊！我刚刚差点那个角色问号问号，你知道吗？我想我现在到底是谁？我是芭比还是那个 Ken？ 我这一句到底要唱谁？切完我讲啊，还好，可是我觉得好累。我们唱一点抒情一点的，刚刚好像都在动词打字、动词打字的，我们来一点温和一点的啊。可是这个版本的伴奏我其实根本就没听过，没关系，我们就当试唱就好 ，OK？ OK。感谢那个广告，让大家今天有点有 feel， OK？ YMCA 哈哈哈哈嘿 ，YMCA 一 YMCA 哈哈哈吼吼吼，好像是这样唱吗？然后不会的，很温和啊。你说那个曲风吗？今天来 Shape of You， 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嚓噔嚓，然后 alone， another alone， pew， another alone， pew， another alone， 然后哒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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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get busted. You can brush my hair. Oh, you get me everywhere. 等一下，这都太嗨了吧，喂！好 ，I'm coming. 等一下，为什么？Past Lives 那是什么？一首歌吗？好，我们开始唱 Zombie。
谢谢谢谢伴奏给我们良好的伴奏题，有听过但没印象。歌喉战的第三集吗？有没有唱过这一首？对，然后他那首是用接的，就是先哒哒嘿嘿 ，slowly shout it slowly take it， 然后中间那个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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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 makes you riders， 哒哒 say a rider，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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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 ，I'm pushing away for you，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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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ptown Funk， 什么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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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 ，Uptown Funk you up，Uptown Funk you up，Stop， wait a minute。好像有点印象，应该是这一首。抱歉大家，我期待了 CP 早安 ，CP 早安。然后他们唱完那一首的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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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can play when I fall down. I'm only human, and I crash and I break down. The words in my head, lies in my heart. You build me up from the night of the park, 'cause I'm only human. 然后就这样接，然后他们又回到那个 loop， 就是zombie 后面那一首。我记得他是这样子的，对。啊，我们再唱一首啊！我们唱一首，我们就要玩宝可梦了，不然这快变成全歌回了呢。我看一下啊，又唱哪一首？哦吼，哦吼，不知道有没有？啊，算了，我直接清唱好了。我好像找不到他的伴奏，可能这首有点年代久远了，但没关系，大家就清唱。哎呀。喂，啊，有点太，再调调小一点，好听，谢谢阿宇，谢谢大家打 call。虽然今天唱的比较欢乐一点，就是各方面的小翻车，或是大翻车，或是搞笑事件，但。大家也知道，最近大家也要考试啊什么的，大家尽量以很轻松的心情去唱，所以可能会有翻车是正常的啦，因为大家没有很认真的在唱，但希望大家的小翻车，如果让大家可以笑出来的话，那也不错。虽然我刚刚自己也笑场了，嘿嘿。啊，大家喝个水。每次都想呼喊你的名字啊！好，等一下要唱这一首，哼，
那这一首就清唱咯，因为我好像找不太到伴奏。哼，现在为大家唱，每次都想呼唤你的名字。微风吹动你的发梢，就像风的线条，总是在我的眼里转动，微笑挂在你的嘴角，荡漾我的情怀，总是叫我无法言语，每次都想呼喊你的名字，告诉你心中的话，面对面看着你的眼睛，不再追寻你的背影，每次都想呼喊你的名字，告诉你心中的话，面对面看着你的眼睛，不再追寻。的线条，微风吹动你的发梢，就像风的线条，总是在我的眼里转动，微笑挂在你的嘴角，荡漾我的情怀，总是叫我无法言语，每次都想呼喊你的名字，告诉你心中的话，面对面看着你的眼睛，不再追寻你的背影，每次都想呼喊你的名字，告诉你心中的话，面对面看着你的眼睛，不再追寻风的线条。偶然在街上遇见你，是那迷人的模样，看你从眼前走过，我却看不见你令我怀念的发梢。每次都想呼喊你的名字，告诉你心中的话，面对面看着你的眼睛，不再追寻你的背影，每次都想呼喊你的名字，告诉你心中的话，面对面看着你的眼睛，不再追寻的线条。呀，啊，好嘞，啊，可以玩宝可梦。好嘞，可以玩宝可梦，耶！我调一下麦克风。
在家先调整一下设备，看一下我的 Pokemon。我真的超坏的，感觉好像那个，哎，终于可以玩宝可梦了耶！然后唱的兴奋兴奋，喵喵喵喵，在家唱的很开心，只是刚好想到哎，时间不早，怕被投诉。谢谢大家打 call， 谢谢，耶耶耶。看一下。爱葵早安，初见安安。找到一首非常老的歌，没关系，没关系。所以，如果想听大家唱的话，可以跟着加起我。等一下，我看一下，他酝酿好他的情绪了吗？看一下 ，OK， 我们先切画面喽，先切喽，先切喽。音乐打开，然后先切。哎呦，这什么画面？是不是好可怕哦？刚刚是不是有点破图？好像有点破图，好可怕！等一下，大哥你还好吗？哇嘞，怎么这么破？哇塞！等一下，我先解决这个问题，太可怕了。哇塞！这个破图有点严重啊，看一下哦。还在破图，对，太可怕了，有点卡，破图真的。这下瞬间突然卡，怎么一回事？难道我唱歌太有魅力了，然后那个 Pokemon 已经受不了是吗？等一下，哦，好破哦！我的妈呀！喂，大哥你还好吗？你就 OK？ 很可怕。上一次直播好像没有这样吼。又马上正常，怎么一回事？看一下，以防万一，大家先看一下。要是破的话，大家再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大不了我们到时候换个游戏，对。但是我们换个游戏也没关系。不对，我用错账号啦！我现在才发现不对。等一下，我用我的分身号怎么办？而且现在超破图。不是，我没有要打架。完了！等一下，贝特早安，大家早安。怎么办？我刚刚不小心用我的分身进入游戏。正常发挥。贝特早安。你们介意乐嘉先解决这里的战斗问题吗？我先解决这里的问题，等我一下。好破哦，这个破毒真的有点严重。CPU 这么高。
这怎么破啊？没问题，我好久没有玩宝可梦了，去你吗？好怀念这个，是我。如果你们不介意的话，我先可以给你们看画面。只是这是我分身，所以进度有点跑太快了，我觉得不太妥当啊。因为我的分身的进度有点跑很快。我先帮那个 Pokemon 取一下名字。四只手。四手共玩好了。坏的 VTuber， 这先不管大家，先赶快想办法那个四九，等我一下，我现在用最快的速度解决这里的问题，然后希望等一下我不要一退出的时候，有其他 Pokemon 又要来找我打架，我会很崩溃。看一下四九共玩，共玩，共。等等，到底为什么共玩？对，我取的名字都有点奇怪。那个其中有一个有抓到的时候，乐嘉就会直接用那个名字，就可以不用问大家的，保证大家会觉得非常的乐嘉感。我没有交换，就交盒子就好了。OK， 赶快退出！啊，要做账号，要做账号了！直接逃离战斗啊！因为我刚好没有看到那个 Pokemon， 就顺便抓了一下。好朋友不是好朋友，好孩子不要示范，这样子很不好。乐嘉刚刚是不良示范，先去抓自己想要的 Pokemon， 超坏的。好孩子不能示范，我想应该不会再那么卡了吧？应该没有哦，应该没有。OK。我们终于回归到了不会很卡的感觉，恭喜恭喜！大家边玩边跟我们聊天，当然。可是我刚刚真的是超级不良示范，可是我的 CPU 简直是哑巴耶！大家等我一下哦，看一下有没有我是不是有开什么。很哑巴的东西，看一下，怎么会差这么大？看一下，这有点太夸张了，为什么 CPU 那么高？现在我们要干嘛？看一下，感觉好像我是上一次是刚回来嘛，去训练家学校。延迟有点严重呀！啊，
我们一间一间屋子找，然后我们这个算是私闯民宅的感觉啊、嗯。你好，是你家。要是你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办的话，那就是找别人说话哦。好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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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哦。OK， 路威为我而开。OK， 布克马是寄生又神奇的生物。好的，刚刚布克马是对象，就知道这点就行了。好的。我不知道，听说有的布克马透过战斗变强后会进化起来，会改变外表哦。好啊，进化就是宝可梦神奇的地方吧。我刚刚差点讲成进化就是神奇宝贝的地方。啊，超好笑。找人讲话是不是？当然，我们要当一个我现在不熟悉这个城市的那种人 ，you know， 不熟悉这个地方。你们在聊什么？我要听。有点那个卡住。你对宝可梦还熟吗？算是吧，很熟。这样的话，你应该不会专程跑去训练家学校吧？有时间的话去看看。家有事情突然想到要跟大家说一下，等下下播也会再讲一次，但直播的时候就顺便说一下。12月25号那天，没意外的话，应该会有影片，会有翻唱的影片，然后到时候大家可以去支持一下。突然想到当年 NDS3 的一键卡的，当时无法进来，真的。哦，这个不是呱呱唐老鸭吗？哦，乐嘉，你也是来上课的吗？我可是把黑板上的内容都记下来了哦。作为一名训练家，应该要努力不让自己最重要的宝可梦受伤。那么乐嘉，你是来做什么的？咦，有东西要给我？乐嘉交出的包裹。那你口呢？太好了，是晨晨地图呢。哎，还有两份呢、另一份我也用不到，好吧，乐嘉，这个就给你吧。乐嘉获得了城镇地图。从城镇地图上来看，接下来要是黑金市吧，那里也有一间 Pokemon 道馆，正好用来培育我刚捉到的 Pokemon。总之就是这样，我的最强训练家之路就此开始了，先走一步啦。好，拜拜。啊，先每个都点一下好了。反正讲白一点，就是每一个都要中毒，就用解毒的，麻痹的就解麻，然后睡眠就是解眠。对，那个药草，以此类推，所以烧伤的也是解烧伤的，那还有解冻的冰冻。看哪个状态说明呢？不看了。最多是可以带六只和自己一起行动，好哦。先这样培育，
Pokemon 来对战的人呢，就是宝可梦训练家。然后呢，目标就是战胜各地的宝可梦，都要管中的最强大训练家。好哦，这两个呢，等一下前面那两个呢，我建议，我的经验的话，我记得好像我打不过吧，看一下呢。对，目前我们有加菲猫跟企鹅加加嘛，我们先带他去补血，然后以现在等级呢，我们打不太过这两个人啊，这个好像可以，可是我先去把 Pokemon 先收去补血一下。然后明天有玩那个 One Clapping， 就是上一次的家当掉的那款游戏，当掉吗？还是卡住？那是其中一款。那到时候大家可以来看乐家再一次用闪亮的歌声去前进进行这款游戏，不是现在玩这一款，是那一款，对。Pokemon 不是有火属性、草属性、水属性的属性吗？这边每个属性都有擅长和不擅长应付的属性哦。好的，谢谢你跟我说。如果身上已经有带着 Pokemon 的话，又抓到 Pokemon 的话，可以送进宝可梦盒哦。OK。好，等一下。那剧情类的游戏呢，乐家之后会开始找时间会另类安排，然后之后会将 Pokemon 的游戏的时间还会再另外调整，所以大家到时候就可以好好期待呢乐家安排的时间，然后一天可以看到乐家可能可以至少两次，有时候啊嘞，你明明是宝可梦训练家，却没有宝可表、宝可手表，简称宝可表。所以他送我是吗？嘿，对，找到三位，反正要找到三位小丑，然后找到后，我会送你这一个手表当礼物。好的，那我现在立刻去找。嘿，弟弟，将精灵球端在腰上，一二三四五六，将能带着一起找宝可梦，这是六只，好啊、哦。等一下，赶快来答题，会变更强吗？会，叮咚叮咚，你答对了 ，OK， 会变更强，那会有进化，整个外形会随之改变的。Pokemon， 你答对了，请送一下这个宝可梦兑换券，耶，获得了。好，我们去找下一个小丑，我也忘记那些小丑在哪了，所以我们就边跟路人聊天。边找小丑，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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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哦，前面有小丑，哎呦！要不要加入群组看看？加入群组后可以连线伙伴，互相竞争的合作之类的，很开心哦。之后再建立好了。之前上电视上播的采访我的节目，你有看吗？我没有看。你是从哪里来的？穿越者那也是这个很难建立帮忙的人，我还好，我也很惊讶，但是谢谢你让我觉得很惊讶，请务必去参加。我先就在找小丑哈，我先跟他对话咪，来答题，可以让 Pokemon 期待道具吗？可以哦，答对了，有些道具只要带着就能发挥效果，就像。树果这样，在对战中他会自行使用的道具，所以我们就获得了兑换券三。
到这个活动给他来答题吧。也有属性，对的，属性和使用招式的属性一致，实力就会提高。我们得到了三个小丑。丑八怪，哎呀，能否别把灯打开？我要的爱，哎呀，沉默在漆黑一片的舞台。丑八怪，哎呀，这世间多久不怪？我要的爱，哎呀，不例外。耶！好，然后我们开始进行私闯民宅的动作。跳，先看看我有什么东西。嗨，我早安。一下我就解毒药，踢你球啊，这么简陋，好听耶！连游戏也在歌回，当然啊，这家玩游戏不是有时候会唱歌吗？对不对？所以喜欢听乐家边玩边唱歌的人呢、啊，明天的游戏绝对不能错过啊！我们明天要玩 One Hand Clapping， 那就是边唱歌边玩游戏的游戏。等一下，我没有要买一个，那我多少钱？再买个十颗好了。我先去让 Pokemon 遇上，我先去打打看好了。等一下，只这么强苦无情，要开始 Pokemon 对战，是凯西，并十万伏特，黑暗负面角啊！诶，不是原本是黑暗正面吗？怎么负面了？是太久没有见到乐嘉了，又变负面了吗？那只好乐嘉要常开台，然后你们大家就会每天 happy happy。上吧，我的 Pokemon。就是开心，上吧 ，Garfield。好耶！明天有
有开台哦，黑暗正面可以拿，对，黑暗负面，黑暗负面可以拿。特工提高了，怎么可以？我要电击你！简单点，出发的方式简单点。递进的情绪请省略，做故事的演员，别设计那些情节。还好没有老师跳出来说别在图书馆里打架，真的。每一件你想怎样我都随便。嗯，身为天赋的演员，容易也能看见。可配合你演出的我，演视而不见。别逼一个最爱你的人即兴表演，像是和我们开始没有那极限。他把我挡在门外，我就不能再过去了，我只好私闯别人的家去看。私闯民宅真的是个奇怪的玩法，为什么 Pokemon 的世界跟勇都一样可以私闯民宅？其实台下的观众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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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冰冰皮卡丘，皮卡皮卡皮卡丘，我是个皮卡丘，白色的黄老鼠，是这样唱吗？我有点忘记了。怎么像个老师呢？你问我，我怎么会知道呢？这就是 Pokemon 啊哈。叫卡加布列岛，一只是在七彩衣的鸟对着我微笑。我来到一个岛，它叫卡加布列岛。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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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到小伙伴，你的青蛙开始呱呱叫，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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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在身旁。啦啦啦。我来到一个岛，它叫卡加布列岛，有只身穿青色衣的鸟对着我微笑。我来到一个岛，它叫卡加布列岛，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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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来不及挂。你好你好，我就是宝可票公司的社长。新的宝可票应用程式就能完成的，就是这样啦。欢迎来到宝可票公司。说是这么说，我们其实是家族经营，所以没有那么厉害了。啊，好哦。叫好 ，OK。谢谢你把你的经验谈跟我分享啊、哦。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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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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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面是什么？我要看看是什么。下面是什么？这个是什么？你不能点，他不理我。嗯，居然他没有 feel， 我们就离开去楼上。在我们 Pokemon Go 可不可以私闯民宅？这应该不行吧？这私闯民宅应该哑巴呢？你有 Pokemon 表吗？颜色各不同。你不得不说，乐嘉很想要抓卡比兽。哎呀，超喜欢卡比兽的。然后我觉得这款应该不可能会有超梦，所以就算了。检测器亲密度，只要用手指轻一点画面，与自己的亲密，跟自己亲密的 Pokemon 就会靠近哦。好的，等一下我先，哎呀，啊，我在看另外一些电脑，我们这一栋就可以结束了。觉得它很像，哎，它色桶可以点是不是？点空的，看里面有没有宝物。这种东西我们绝对不能，空的。哎，你空的，那你干嘛放在那边呢？我以为可以点。哦，真的是，刚刚那个垃圾桶像马里奥的那个水管。你不觉得吗？啊，什么？可以买吗？可以买吗？不行。哦，连买个饮料也不行。What's the problem with you？ 连饮料也不行哎，怎么这么没有人权？那我看这边有人还买饮料。哎，真的不给买，超难过的。可爱宝可梦，然后你也不给我看，我想看你也不给我看，我超坏的。然后这边是图画书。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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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家就私闯民宅完了呀。嗯，这什么？电视台。哎，这边还能走哎，这边是。哎，不是，哎，我只是路过，我真要走回去的。
好可爱哦，好可爱小姐姐。哎，我忘记换我的宝可梦回来了。我们等下再解决这个问题。变圆，可是已经够圆了，你要变多圆啊？我超坏的，使用天池。我的电极术，让我听你的尖叫声。不想听。哎，我刚刚是不是没有把加菲猫先送去那个补血？刚有吗？看一下。哦，忘记了，忘记把它补了。别吧，但是迷你区，耶！谢谢你的奖金。再次光临，咦、欸！替换 Pokemon， 你们两个对调一下 ，OK。接下来我们就要去黑金市了，咦、欸？那我们怎么走？看一下。可是小混混打架然后抢劫，哪有这家这些这么温和？有没有？哎，不是，我刚刚是要走到哪里去？这是哪里？天然迷宫。哦，哎，这我刚刚走错路是吗？哎，走错路了是不是？那我要往右走。哎，又是你，唐老鸭。没有，我在变更强了，我对着你喊我。我很高兴我家呱呱弹了一样。一个鸟鸟，我的气啊！我们来互相伤害。胜负现在才要开始哦！哎，这个不是，这个不是那个猪油库，哪里有游戏塔？我可把自卑的思思美的某一个角色的那技能吗？感觉有点像。どうしたって消せない夢をだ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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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だいつも奏でるのはなななななななだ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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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像刚刚那个啊，刚刚那个雷光一闪，有没有让你想到一个角色？哒哒哒哒哒哒，那个让你暗黑的秘密，那你要有你不能来此此刻的。义勇不是水的吗？不是那个善意才是那个雷的吗？啊，真的吗？那我给他改成不见面。谢谢兰兰。来吧，汽油跳跳。好可爱哟、哦！不行，我每次看到那个企鹅跳跳就不行，好可爱。十字形上上流转，然后开始抱住我，祖太太素素面。来互相伤害呀、啊！来互相伤害。学习加挑衅，对呀、啊，嗯，我赢了，呱呱糖老鸭。那你我输了，大哥没有输，但你输了，这是我再一次输了。好啊、哦，好，再见。好，你去吧，你去锻炼吧，我先去治疗一下。乐嘉今天宝可梦虽然玩的不没有很久，但对，今天其实主要是想要多陪大家一下，因为明天玩完黑岩的 clapping 的话，几乎都会在玩游戏的状态之中，所以乐嘉，乐嘉今天才会一直唱歌，然后陪大家一下。他既然出现，那我就抓他好了。去吧，企鹅跳跳。
所以大家等一下大概11点要关。对，嗯，等一下还要把那个要忙的东西要告一个段落。谢谢乐嘉的隔离拌饭，喝那个派出的那个一杯的水水抹枪，哎，是费如果哎。下次再见。我刚刚是不是说要抓那只鸟，然后我就把它灭掉了？哎，等一下，我在干嘛？我在干嘛？在呢。叫什么？我有那个吗？等一下，我有那个钓鱼的吗？没有，就冒险笔记。哇，这样子也能确认过眼神。一丝人凡间，一丝神，我今生不再等。听见前世谁在泪雨纷纷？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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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情意难舍是我不会穿越。要 no 确认过眼神，我遇上对的人，我会见转身，用星星的光圈牵扯起一个红尘，想你的故事知道你没有尊重人哦。对嘛？再见，再见。噔噔噔噔噔。
你好强哦！好，谢谢你的亲切。我们之间的缘分就从现在开始。难道这叫低调？我不知道。我已经想好叫什么了。踢踢踢踢踢。提琴，就是人生吧。
来，我们这个要叫什么名字？总是啃大树和石头来打磨坚硬的门牙，在水边筑巢生活。大牙里，那就叫它。有没有超级有质感？有没有这个踏门牙？踏门牙，我开始逐渐取一些奇怪的名字。好，我们先把 Pokemon， 我怕走在草地里面会遇到。我们先送去宝可梦中心，然后那个什么，他的家就要跟大家说 good night 了， good night good night， 所以大家开始准备好咯，要跟等下又要玩点名了。当当当当当，お待たせ、好的。啊？那大家等大家一下。虽然今天玩的宝可梦只是玩超短的时间，但大家也很高兴今天能跟大家一起做个互动。那结束对呀，因刚刚都在唱歌啊，唱歌，然后跟大家聊天。虽然今天比较，原本是应该着重在游戏上面，但大家想要再多陪大家一下，因为两周都没有见了嘛，所以乐嘉想说，这样子多陪一下。对，好，那要开始先玩点名，所以想被说古奈的人就要先出声咯。那我就也一样，讯息就先不晚上录，然后
一个一个点名，我就从我看到的就开始念下来咯。黑暗覆灭，晚安阿宇，晚安丹丹，晚安雨然，晚安星儿，晚安在家的格里本芬，晚安星，晚安还有谁，看一下艾尔，晚安吴天圈，晚安贝特讲，晚安阿俊，晚安嗨以葵，晚安抹茶红豆味的荞麦面，晚安销魂曲镇魂曲，晚安 CP， 晚安树树，晚安嘉汉，晚安然后问号问号，晚安小浣熊，晚安小五，晚安天雪，晚安今天好像有打招呼的，有出来 say hi 的人好像就那个大概这么多 OK。 那还有谁没有被点到吗？没有的话大家要 good night good night， 然后忙一下子就要去睡了，有点累累的。有吗有吗？没有的话在家就要 good night good night 咯。那没意外的话12月25号那天晚上呢乐嘉会比较晚开台，因为乐嘉也有自己的另类的小活动在现实当中，所以会比较晚开台。但平安夜那一天呢乐嘉忙完就会开那个待机室，所以大家晚上可以留意一下。那12月5号可能会有的新影片呢如果真的有确定了，乐嘉会另外在 Discord 的还有那个推特大家说一下。加号码啊啊最后的最后今年也快要结束了。那大家应该知道那个小空呢他有办那个红白的活动，乐嘉也会就是有在里面。乐嘉也在想那一天跨年到底要不要开一台，如果乐嘉没有开的话，那还请大家去看小空的频道，然后等待乐嘉的出现。好哦，祝乐嘉好运好运，谢谢黑暗覆灭。然后圣诞节那一天会有新的圣诞节服装，那应该是基本上没意外是这个皮没有错啦，会用这个皮然后穿圣诞节服装，那到时候请各位期待一下期待一下。好，大概就是这样。明天的家也是会开台玩游戏，那至于歌会的部分的家明天就先不要咯。对，好，那就先这样咯，谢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好推推跟喜欢的家推广的家。那就这样咯，大家晚安 Oh yes me Good night sweet dreams Bye Jaffy